公主少爷，请看文。本文一更到底，寝室守则规则 A： 一本公寓为六人间配置。二你的下铺和对面下铺是桌子，不存在舍友趴在桌子上睡觉的情况。三熄灯后外出，请锁好寝室门，但最好不要使用学校分发的门锁。四天黑后，确保寝室一直有人。如果人数不够或者超员的情况下，请在熄灯前辨别哪些是你的舍友。五查寝时间为二十二点熄灯前。如果二十二熄灯后在门外或者窗外听到查寝声，请勿在点到你名字的时候回答。六请在熄灯前关紧门窗。熄灯后无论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下床。七如果你的舍友累了，他会直接趴在桌子上睡觉。欢迎来到规则怪谈世界，请您保持清醒，避免被他吞噬。我有个哥们靠着在规则怪谈世界直播赚得盆满钵满，正赶上世界开发者举办规则怪谈挑战赛，一个激动我报名了。活着出来我就是千万富翁。寝室里的广播正传出冰冷的机械声音，结束了每天充实的学习时光，欢迎回到寝室休息，请仔细阅读本寝室守则。我飞速地扫视墙上贴着的几条规则，沉思起来，显然七条规则给的不够全，应该还有隐藏规则。环顾四周，宿舍布局却是六人间无疑，我和对面的下铺都是桌子，在这些规则里肯定有干扰规则。若是没有分辨对错的方法，那么很可能就会迷失自我，被他吞噬。没有说明通关要求，总之先活下去。躺在铺上闭上眼睛，周围几个舍友突然开始对话。兄弟们，你们知道吗？最近我又吃到一个新瓜。谁的瓜？求瓜，求瓜，你们别着急，我发群里，你们都打开看看。手机寻找片刻，终于在一堆袜子里面发现了一部手机，手机屏幕明晃晃的亮着，时间 20.2， 距离熄灯还有一个半小时。显然舍友们不是人，至少不是跟我一样的人，在规则出现的第一时间直播间就炸锅了。这些规则看起来有些冲突，到底可不可以熄灯外出，又或者到底下铺桌子上会不会有人睡觉啊？你别说了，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这到底是什么呀？网友的讨论不时地传到我的脑海里，的确第二条和第七条明显冲突，还有第三条和第六条，这明显有一条是个陷阱。规则不仅对玩家有效，也对他有效，只要不触碰错误规则，那么他就不能对玩家造成伤害。局势还不太明朗，我叹了口气，我暂时没有再碰手机的打算，毕竟在全部规则没有显露出来之前，盲目的动用这里的东西可不是个好的行为。对铺的舍友突然向我看过来，嘴角的笑意有些阴森。理念，去不去吃饭？我们准备今天去吃烤肉，21:05马上就要查寝，现在显然不是外出的好时间。我赶紧摇了摇头，行吧，这是你为数不多的不参与我们之间的活动，那你在宿舍一个人小心点。五名舍友正要开门，不好的感觉顺着我的后背蔓延。等下，我大喊一声，天黑确保寝室一直有人，万一这规则中的人说的不只是玩家，还有一个人呢，我不敢赌。怎么了？那个王一，我有点事情要跟你说，你今晚就别出去了。王一沉思片刻，点了点头，好，那你俩早点睡，我们出去了。叮，在他们出去的一瞬间，手机整点报时响了一声，同时寝室的灯也熄灭了。砰，我刚躺下，突然开门巨大声音响起，查寝的来了，不让我们出去，还美其名曰为了我们安全。说罢，王一在夜色中深深地看了我一眼，以查寝为参照，手机时间是完全吻合的。哒哒哒，外面的脚步声总能让人联想到红色的高跟鞋，心里毛毛的，下意识地屏住了呼吸。脚步声突然停下了。王一道，陈刚道，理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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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师叫你呢，你怎么不说话呀？王一这小子还想阴我，我把嘴闭得严严实实，这时候回答无异于找死。理念，哒哒哒。过了大概两分钟，那脚步声才渐渐远去。漂亮，理念太稳了，吓死我了。你还别说，刚才我的心情和理念一样沉重，那一瞬间我都不敢呼吸。可恶的查寝老师，还想骗我理念哥哥。我听了这些声音，微微一笑，关键时刻这些评论都不会显示，倒是这劫后余生时能在脑海里略略听到一些。不管怎么说，还能在这恐怖的氛围里稍稍让人舒心一些，哪怕死亡的威胁始终悬在头顶之上。怪谈世界里必须保证足够的睡眠，一旦出现倦意，很可能就被他所影响，从而丧失自己的判断。闭上眼，我听着自己扑通扑通的心跳，努力地数着羊，终于沉沉睡去。再次睁开眼，外面天空还有些黑，舍友们却都在刷视频打游戏。打开手机，18:01，我急忙直起身，我这是睡了一天一夜。出门上个厕所，回来时新的规则出现了，楼道中的大牌子上红艳艳的几行字，像血书。规则 B： 一宿舍的镜子为私人物品，千万记住不要照镜子。二不要随意和舍友打闹，也不要询问问题，但是可以闲聊。三你的舍友都是同一个性别，如果发现异性，请马上驱赶他。四如果你的舍友叫你陪他上厕所，你可以答应他。五如果你发现你舍友在桌子上睡觉，请不要理会，在对方发现之前躺下并紧闭双眼。六如果你在厕所的期间听到短暂的敲门声，请闭上眼睛走回宿舍。七宿舍不能悬挂任何人物照片，如果舍友悬挂，请立即摘掉并走出宿舍。我去，也不知是走廊冷的，还是这突然出现的规则带来的不安感导致，我感觉凉飕飕的。快步回到宿舍，躺在床上，我不禁后怕起来。若是没有出门，错过了规则，又恰好违背了规则，况且这是三条规则，其中的矛盾实在是太多了，真真假假，不得不谨慎一些。嘿，哥们，一起嗨呀！这陈刚撂下了游戏，过来闹我，我只好对他露出了一个死亡微笑，逼他知难而退，不能随意与室友打闹，我还不至于陷进这么简陋的圈套。约莫过了半个小时，王一走到我床前，陪我去上个厕所，看了眼时间，20:00好，我点了点头。随着王一出门，边走边盘点已有信息，现在可以100%确定正确的规则只有：本公寓为六人间配置，查寝时间为22点熄灯前。如果22点后在门外或者窗外听到查寝声，请勿在点到你名字的时候回答，不要随意和舍友打闹，但是可以闲聊。隔壁直播间的二傻子没看见规则就去照镜子臭美了，没想到运气那么好，竟然没事。
可不，我都震惊了，这是用了多少年积攒的运气啊！脑海里突然出现的声音吓我一跳，也不知道评论的显示规则是什么，但应该可以姑且相信不能照镜子的规则有误。咚咚咚咚，一阵短暂而急促的敲门声传来，思绪回笼。第六条说听见短暂敲门声后要闭眼走回宿舍。糟糕，来时没数不数，得靠着王一领我回去了，不知这家伙可不可信。我看了一眼厕所门口，闭上眼正要走过去，王一正热切地向我招手，一股腥臭味扑面而来。电光火石间，我的思维飞速旋转。不对，我睁开眼，一道黑影倏地从我眼前消失了。我靠，真的太险了，咱们这么多人都没发现，理念是怎么发现的呢？或许是绝对的欧皇加成，若是不睁眼，怕是不知道会走到什么地方。我险险地松了口气，这可不是运气，十三条规则中定有误导规则，目的便是夺人性命。目前经历的一切对应的上的几条规则都多多少少得到了验证，也就是遵守规则是安全的。而唯一发现的疑似为假的规则，也是违背了却没有危害的照镜子规则。这个世界绝不可能这么美好，只靠遵守规则不可能苟到最后，那么剩下的规则嫌疑便大大增加了。涉及到寝室外的规则，只有规则 B 第四条和第六条，连起来就是舍友要求一同上厕所，可以答应在厕所听到敲门声要闭眼走回宿舍。若均为真，那宿舍外怕不是一片桃源圣地，比起保命的规则，这更像是由舍友的引导而开启的地狱之门。或许这猜测有赌的成分，但很幸运我赌对了。又到了21:05，我看了一眼时间，准备躺下休息，不过在休息之前得先看看舍友。六，那算上我不就是七个人，在规则 A 中可是有。请在熄灯前辨别哪些是你的舍友。这条，那个戴眼镜的小胖哥，一看就不是我们寝室的。分辨完了 ，so 我皱了皱眉，制定这规则要闹哪样？分辨得出，分辨不出又如何？又没教我接下来怎么应对。转念一想，我似乎摸清了这规则的意图。首先，这规则出现在规则 A 的第四条，而第四条的前半段话，天黑后确保寝室一直有人这点，在第一页已确定是可遵守的。对一般人来说，认为第四条完全正确是下意识的推论。接下来出现超员，即将熄灯，紧迫的需要分辨出多出来的那人。对外来者，我相信本能的反应是驱逐，或许还会有玩家慌乱之下指着外来者在宿舍里问什么，他是谁，再说几声，立刻出去。我没忍住笑了一声，真会有这样的玩家吗？毕竟规则 B 里可是明确的写着不要询问舍友问题，就算没问出问题来，驱赶着人，谁又能保证不会惹怒对方？或许驱赶的举动将解除规则对人们的限制，那可真是羊入虎口，再无生还机会了。分辨完了就不用管了，爱咋咋地，理念怎么回事啊？谁知道啊，明明已经看出来多了个人，为什么不管啊？不会他认为这条规则是假的吧？这谁知道啊？听到网友们叽叽喳喳的声音，刚才的猜想又坚定了几分。我比了个心，又摆了摆手，示意网友们不要担心。不一会，我的脑海里又嗡嗡嗡的响了起来。哎呀，念哥真的是我的神，他怎么预判到的？你们看没看见隔壁直播间那个成乐，看见那个眼镜胖哥之后，非要赶人家走，舍友一起劝他，他还是不同意。结果太可怕了，呜呜，头都被咬掉了。几个舍友一起上的，楼上的，别说了，我有心理阴影了，也不算多牛吧。林毅哥哥不也一样猜到了？他明明就是睡死了，忘了这茬。手机叮了一声，灯灭了，脑海里的声音也一下子消失干净。挨过查寝大娘的夺命连环 call 后，我慢慢睡去，突然惊醒。寝室里还是黑漆漆一片，手机屏幕闪烁了一下2.4这数字，不太吉利。我迷迷糊糊的想，我周围有个人影晃晃悠悠，不知道在干什么。我瞬间清醒过来，李念陪我去上个厕所。是王一，脑海立刻检索出相关规则，请在熄灯前关紧门窗，熄灯后无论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下床。如果你的舍友叫你陪他上厕所，你可以答应他。终于忍不住出手了吗？看来他们这两天也饿得够呛，没如你愿把自己喂给你，真是好对不起哦。可以答应又不是必须答应，这时候必须苟住啊。心里叨叨叨，面上不显分毫，紧闭双眼，匀称呼吸，感觉王一的目光像冰冷的蛇在我身上游走。等了2分钟，那如有实质的目光消失了，我松了口气。下一刻，一边抖声，一双手向我伸过来，拽住了我的腿。不是吧，我可是无论如何都不能下床，这人还要把我硬拽下去不成？我死命抓住床边防护的栏杆，他的力气大得惊人，和看起来瘦瘦弱弱的样子完全不符，手心出汗了，要撑不住了。我感受到身体不断地向床下滑去，任凭我使出吃奶的力气也丝毫无法逆转局势，不可能是无解的，无解的游戏便失去游戏性了，绝不能死在这。对了对了，我拒绝，声音不大，但此话一出，他的手松开了，怨恨地瞪了我一眼。他终于一个人出去了，劫后余生，身子有些发软，再晚几秒我都不敢想等着我的是什么样的结局。暂时是睡不着了，来这么一下，换谁不得突突一会。索性借着这个劲把规则捋一遍。目前空间上有寝室内外，时间上分天黑前后，熄灯前后，根据规则 A， 天黑后确保寝室一直有人，熄灯前关好门窗，熄灯后外出需锁门，且最好用其他锁，熄灯后不要下床，熄灯后不接查寝的点名，也就是外出锁门这条唯物。无论舍友是否趴在桌上睡觉与否， A 都没给出对应措施，因此趴桌子睡觉的是不是舍友其实无关紧要。根据规则 B 和已知信息，镜子可以照，虽然我不太想照，所有时间内均禁止与舍友打闹以及询问闲聊，尽量避免，防止无意识的被诱导提问。所有时间内发现异性舍友需驱赶，待验证平时舍友邀请去厕所可同意，熄灯后邀请要拒绝，趴桌子室友当没看见，紧闭双眼，与 A 也不矛盾，暂且定真。所有时间宿舍不可悬挂人物照片，有则摘掉并出宿舍。思路清晰了一些，心情也平静了许多，沉沉睡去。再次睁开眼，还是熟悉的18:00，又是一觉睡到傍晚吗？李念你醒了，我还刚想叫你呢，我们想去超市买点东西。
今晚准备在寝室吃火锅，你跟我们一块去吧，时间还早，这次外出或许是规则世界地图的扩张。行，咱们早去早回。刚要出宿舍楼，楼门口立着的黑板率先吸引了目光。好家伙，原来是新规则在这等着我。规则 C， 一每天你都会自动醒来，千万不要被舍友叫醒。如果你是被他叫醒的，你也不要搭理他。二，过了午夜12点，请不要与舍友说话。三，如果熄灯后有人敲门，无论你的舍友做出什么，都不要理会。四，寝室是绝对安全的。五，如果你的舍友在谈论一些你听不懂的话，这个时候你可以攻击他们，放心，他们不会还手。六，不要尝试对抗他，他特别强大，不是你们可以对抗的。七，本寝室公寓最多只可以存在7天，7天期限已到，务必从此门口离开，不可逗留，不可提前离开。本寝室规则已经全部列举完毕，祝各位同学们安息。他是谁？不过这个规则处处透着狗子的精髓。被叫醒后的不搭理，12点后的不说话，熄灯后有敲门声，对舍友行为的不理会，不准对付的他。唯一具有攻击性的规则就是可以对说着听不懂的话的舍友进行攻击，这期间的可信与否还无从判断，但直觉上我认为这条攻击舍友的规则嫌疑最高。理念，看什么呢？快出来买东西啊，我等会儿肚子不太舒服，你们先去吧，我们等你啊，上完厕所一起去呗，哥几个就要齐齐整整，下次再说吧，我这一时半会好不了。从他们那急迫的想带我出去的举动，我判断第七条规则应该为真，寝室内绝对安全。那在寝室里问舍友问题，还有看见趴桌子同学之后不无视不闭眼，这些行为没有问题吗？联想到照镜子无恙的传言，我一惊，不是没有惩罚，也确实是绝对安全。看似迷惑与矛盾的发言，正是提示现在这规则与世界初始广播的请保持清醒鲜明的交织在一起。看似没有惩罚，实际上会减少精神值，累积到一定程度便会浑浑噩噩被规则世界吞噬。好一个温水煮青蛙，又出新规则，我脑袋都快炸了。你看本寝室规则列举完毕，7天之后估计还有其他新区域新规则。心疼理念哥哥，我光是看直播都心惊肉跳的，一堆堆规则绕也绕晕了。等待舍友回来的时间里，我听了听评论，顺便关好了寝室窗户，未见其人。先闻其声，你怎么不出来挑点菜呀？这声音刚传过来，门打开了，王一他们拎着大包小包的回来了，青菜、肉卷、火锅料、小蘑菇。啧，要不是地方不对，还真有点馋。你们挑选的我都喜欢，赶紧敷衍两声。突然看见前面几条腿里有穿女鞋的，一抬头是个漂亮妹子。帅哥们，你们好，我叫小莫，是俊哥把我邀请来陪大家一起吃饭的。妹子还对我抛了媚眼。我要干什么来着？我上前接过食材袋放在一边，妹子陪着吃火锅真好，说不准能谈个恋爱啥的。念哥表情不对，念哥你清醒点。念哥回过神的时候，那妹子还冲着我甜甜的笑，这汗毛瞬间竖了起来。我赶忙闪身往后退了几步，异性驱赶，我们不需要陪酒的，请你出去。哎呀帅哥，你别这么说嘛，你们几个大男人吃饭有什么意思呢？有我还能给你们带来快乐。我是帅哥，在看直播的观众大大哪一位不比我帅哈。趁他发愣，我直接一把抓起他，从宿舍门口扔了出去，防患于未然，鬼知道待会他会做出什么事情来啊。这群舍友真不让人省心，这小莫好像自带魅惑系统，幸好观众大大的吼声震耳欲聋，小莫是赶走了，但众人的气氛有些压抑。好吗，我打个圆场，今晚应该是我们之间最后的晚餐，所以我认为突然来个女的不太好。可是你也不用这么暴力的直接把她扔出去吧，舍友们越来越像是真正的人了，这应当不是错觉。吃着火锅闲聊着，气氛放松了不少。念哥念哥，异世界火锅好吃，不能听见的话回答一下。是呀是呀，我都馋了。我默默点了点头，又加了一口小青菜。吃完火锅躺在床上，已经21:55了，默默的等了5分钟，灯啪的灭了，但是熟悉的脚步声没有响起。今天搞什么幺蛾子？22:05，陈刚到。理念理念，刚要回答，我狠狠的捂住了自己的嘴，这个怪谈太可恶了，狠狠的利用人性的弱点。听着外面查寝老师的脚步声逐渐变远，放下手，放心的呼出一口气，转身朝着墙面继续睡觉。明天还不知怎么折腾呢。理念起床了，你怎么还在睡？又来，我能搭理你，我是小狗。我睁开眼睛，身子还是对着墙，这一次次地突然袭击真心让我提心吊胆。沉默是我温暖的康桥，每天起床第一事去厕所放水。今天回来竟然发现舍友在聊天，只不过说的语言好像不是汉语也不是英语。如果你的舍友在谈论一些你听不懂的话，你可以攻击他们，放心，他们不会还手。打住打住，虽然怪谈很可恶，但此时还是不要轻举妄动，可以攻击不是必须。苟住，不过他们所说为何，多亏了进来之前还学过几种不同语系的小语种。我仔细辨认一阵，发现这竟不是任何一门我接触过的语言，我有理由怀疑这是这个规则世界自己的语言。六，不要尝试对抗他，他特别强大，不是你们可以对抗的。这条规则冷不丁的浮现在脑海，它是不是代表着这个世界的意志呢？所以才强大到非我们玩家所能对抗。而一直以正常人类的形象出现的舍友突然说起怪谈世界的语言，我不得不怀疑这些人是否在此番时刻短暂的担任着世界意识的化身。陈刚的背后两双眼睛缓缓张开，以疑惑的目光望向我，什么情况？我连忙错开视线，我的意志是否已被污染，亦或是那眼真的存在？我无法判断自己的精神状况，如今只能走一步看一步，等待7日之期到来。当晚查寝阿姨又来到了。陈刚到。理念到。21:05，阿姨第一次在熄灯前点名，给个面子。22点，现在已经过去4天了吧，还剩下最后3天，一定要挺过去。清晨，咚咚咚，一段急促的敲门声粗暴地摇碎我的梦境。各位玩家，7天期限已到，你们可以离开了。脑海里传出来一道声音，7天时间已到，我记得今天好像才是第5天吧。陈刚背后那两双眼睛又缓缓浮现在我眼前，我自认还算清醒，没违背过什么规则，觉也睡得蛮香，按理说不可能连在这待了几天都数不清才是。世界提示7日已到，我不信，我看就是骗着精神值下降的小傻瓜出门去死。眼瞧着日落西山，寝室外传来凄厉的惨叫声。啊，果然，我闭上眼，开
开启新一轮睡眠。我靠，这都20:58了，怎么没人叫我？我这是一觉睡了多久？习惯性的打量环境，我和对铺舍友中间竟然悬挂着一张照片，宿舍不能悬挂任何人物照片，如果舍友悬挂，请立即摘掉并走出宿舍。可是照片上是一只猫咪，绿色的眸子悠悠的透出无机智的眼光，无论我从哪里看，那眼光似乎都紧随不放。猫咪算不算人物呢？不过我记得猫咪能驱邪来着，一抬头正对上陈刚那诡异的笑容，下一秒那诡异笑容瞬间收了回去，变成了正常笑容。好小子，在这下套呢，我恨不得立刻打这玩意一顿。对了，规则没提到正常情况下对舍友的袭击是不是意味着老子可以干他丫的。不过现在当务之急是决定这照片的去留，离熄灯还有一段时间，由我浅浅考虑一下规则中是不是还有哪些没有发现的信息。这几天来我始终相信着熬过7天便能顺利结束寝室怪谈，到现在我不由认为自己太过天真，太简单了，确实太简单了，这不正常。目前看来，规则中直接以误导方式还有杀机的便只有出门上厕所的闭眼规则，对奇怪舍友的攻击规则，但凡细心之人稍作分析便可看出端倪，而其余只按照规则严格遵守，保自身无虞并不困难。这规则之中从未提到通关的方式，所以熬过7天真的能结束吗？来之前哥们告诉过我，一味的遵守与臣服一定会出问题，我确信一定有某些规则，只有违背者才能最终握住一线生机，或许我会与他产生冲突。的确现在的我手无缚鸡之力，正面对抗绝无胜算，可这并不意味着我没有可能，舍友们绝不可能与我为伍。如果熄灯后有人敲门，无论你的舍友做出什么都不要理会，舍友要做什么，夜半敲门声究竟来自谁，舍友为何悬挂辟邪照片，或许舍友在怕这照片，或许是对付门外之人，毕竟怎么看舍友与门外人都不该是一个阵营，此时此刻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宿舍内绝对安全。摘下照片需要走出宿舍，现在去摘我怕被什么东西守门，赌一把了。若是今晚出现敲门声，撕下照片过去开门，若是错了那便认了，我理念绝不在沉默中自取灭亡。顶着照片的凝视，我强迫自己闭上双眼，公然违背规则，我不知道等着我的前路如何，心下忐忑。哒哒哒，21:50，看来他已经放弃了使用查寝老师诱导这个方式。理念到，陈刚到。查寝老师的脚步声逐渐消失，我闭上眼睛开始休息。这几天里我已养成了浅眠的习惯，现在只需要等待晚上的敲门声。午夜，咚咚咚，敲门声。陈刚那个位置有窸窸窣窣的声音，夜色中一道微弱的光芒闪了一下，陈刚下床了，好像要去开门。准备，我假装翻了个身，紧紧地盯着陈刚逐渐靠近门口的背影，幸好他背后那两双眼睛没再张开。趁着陈刚开门的瞬间，我一把扯掉那猫咪照片，翻身下床，猛扑到他身上，对着他的脸就是一拳。李念，你干嘛？过了午夜12点请不要与舍友说话。我一拳一拳地打在陈刚的脸上，那脸却毫无变化，淤青或是流血统统没有，他没有还手，看来我的猜测是对的。另一边直播间人数飙升，我去，念哥这是干嘛？这么勇的吗？念哥威武，想打你好久了，拳拳到肉，好不爽快。只可惜其他舍友陆陆续续醒来，开始说起奇怪的话，只好停手。门口站着个女孩，当着女孩的面我把照片撕得粉碎。你来了，我有东西给你。我抬了抬下巴示意她继续说，还挺谨慎。门外的女孩吐了吐舌头，我叫小青，刚才开门的一刹那我感觉自己意识有些混乱，但是那照片撕下来后一切就正常了，看来我赌对了，这张猫咪照片就是用来克制外面这个小女孩的，这就是她所害怕的邪祟，错过今晚小女孩定会被陈刚杀死，生路也便断了。她果然很聪明，一环扣一环，环环相扣。我是过来给你送道具的，我点点头，这是一把特殊的能量枪，只有一发，用完就会消失，你需要找到真正的他，我就只能说这么多，再见了。小青说完就消失了，有点意思，这个怪谈世界果然不全是他的爪牙。通关条件渐渐明晰，既要熬过7天，因为不可提前离开又要处理掉他。我默默回到床上躺着，几个舍友全都暂时放弃了睡觉。李念，你打我干什么？你为什么要打我？对呀，李念，你干什么打陈刚啊？李念，这就是你的不对了，你好好的做什么打什么陈刚？就是啊，这件事就是你的错误。这个时候我就不得不说一句公道话了，李念，这件事确实是你的错。宿舍里的五个人轮流发起语言攻击，站在道德制高点上开始指责，但我只能一声不吭。过了午夜12点，不要与舍友说话。几个舍友见我没有反应，也是转变策略，开始蹬鼻子上脸。李念，我星星你个星星，小不忍则乱大谋，看来这能量枪就是克制他的关键，否则他也不会这么容易动怒。夜晚秋晨在陈刚等人的谩骂声中消失，有点好奇，难道他们不会累吗？不会渴吗？不会困吗？实在没顶不住了，我还是睡了过去，反正我不触碰规则，他们也只能干着急。18:02准时醒了过来，这几个舍友全都在瞪着眼睛看着我，我变帅了，开玩笑开玩笑。出去上了个厕所，最后一晚了，坚持下去。21:50，李念，我们准备出去了，你自己一个人在宿舍吧。天黑后，确保寝室一直有人。我现在即使邀请他们留下一个人，恐怕也没有人愿意答应，所以别怪我不客气喽。就在王一即将出去的时候，我一把拉住他肩膀，顺势把他甩了回来，然后一脚踹上门，把门从里面反锁，防止多生事端。我脱下他的外套，将他反绑起来，又用袜子塞住他的嘴。好弱。我打开门，把几个舍友放进来，然后一个个绑了，塞了嘴。看到他们这个样子，我露出了友好的微笑，但是这个笑容落在他们眼里，可能就不太和善了。21:59，最后一夜，决胜时刻。哒哒哒，理念，在熄灯前最后一秒钟，外面响起了查寝老师的声音。查寝老师叫完我的名字，正好是22:00。这时候打与不打均是死路。在怪谈世界中，所有人都要遵守规则，哪怕是最后一天。他实在是太聪明了吧？这个时候，念哥哪怕答不答都不行，因为他是距离22:00之前最后一秒钟点的名字。而念哥要是答的话，就是22:00后了。鬼知道会不会有影响啊？没事，我们应该相信念哥。我伸手缓缓打开寝室门，吱扭，
查琴老师慢慢地打开了寝室的门，但是迎接他的却是黑漆漆的枪口。砰！查琴老师愣住了，直播间的观众也愣住了。你怎么认出我的？查琴老师语气微弱地问道。很简单，规则怪谈世界，每个人都是这里的一部分，但我们两者之间只有一方可以活下去。我在怪谈世界里面受到规则约束，想必你也应该受到规则约束，但是你总不可能一面不露吧？陈刚他们已经被我打了一顿，以普遍理论而言，所谓的他应该不是可以被我们这些普通人的肉体接触到的生物，要不然的话小青也不会给我能量枪。你输了。查琴老师听完渐渐地闭上眼睛，随后化作虚无消失了，借着月色在楼道穿行，一路到了寝室公寓门口。踏出门去，夜深人静，月明如昼，银辉遍地，外面愈发冷冷清清。遥遥望去，公寓旁边的花草树木隐隐捉捉，分外萧瑟。砰！回身一瞧，寝室楼已被大火包围，熊熊烈焰发着耀眼瞩目的光。恭喜玩家李年通关怪谈世界，即将回现实世界，您将赢取千万大奖。出怪谈世界已一月有余，富了的日子的确舒坦，时不时直播一场，之前的老观众也都会来捧场，当然是正常直播。不过昨天我突然收到了一张邀请函，希望我参加下一场挑战赛，时间是明年3月5日，未来的事未来再说，我先带着哥们吃火锅去了。异世界同款。